我讲实在话，每次来都很规规矩矩的，我们就回家了。人家有些人说，哎，要选民进党，我们不愿意选民进党，让你们检查回来。结果呢，你们警察怎么对付我们这些人呢？对民进党怎么不这样对付呢？好了，忍耐一下，因为他们忍耐，我们已经忍耐很久了，忍耐200多天了。不是，我知道。我们买过造反200多天，规规矩矩买过造反200多天。他的工作是这样。招个谁惹谁啊？从那边去，听那边。